别以为你长得帅就可以嫌他丑，人家可是个大仙女儿，可以无条件满足你3个愿望。W 丑的像是有什么大病，根本就没搭理，回屋继续看片吃饭。结果这倒霉劲儿卡住了，进门出来打120，可吭咔半天啥也说不出来，想拍窗户呼救，外头却连条狗都没有。幸亏大李微微及时出现，把人抱上柜台，对准肋叉子救完命后还附赠了一套泰式马杀鸡，仙女的技术属实不错，能这样踩这样踩，还能跳着芭蕾踩。整完全套后第二天，一辆崭新的电驴子出现在眼前，梦想成真。 W 把车推出去可劲儿了，可惜驾驶技术太差，反倒叫车给开了。浪够了回到家，在镜子上看见仙女约他吃晚饭的留言。与此同时，大李微微也在为约会做准备。他来到商店，扒下橱窗模特的衣服换上，接着来到鞋店，先打包一双高跟鞋，再试穿运动鞋，颠吧颠吧挺合脚，拎起鞋来就是跑。逃跑路上偶遇个偷香肠的，哥俩还唠上嗑了。分头逃跑后，大李微微又抢了套化妆品，边跑边捯饬。商场保安撵上来抓人，可惜脑瓜子不太灵。经历坎坷的约上会，赶上个近视2500度的服务员，光上菜就花了2点。吃完饭后，大李微微实现了 W 的第2个愿望。加好友，俩人来到沙滩约会，顺便打了把扑克。可一觉睡醒，大李微微居然丢了。回到旅馆，他的房间也换成了别人，但其实大姐是被误当成了疯子，关进了疯人院。刚进来就要被扎针，可他说啥不肯，垂死挣扎的爬上窗帘，结果不知道他经历了什么。前几秒还是个单身少女，可几秒钟后与此同时 W 正在因为媳妇丢了闹心呢。这公劲儿有个年方28的小天使从远处飞来，他扑棱着小翅膀传话，告诉 W 大李微微正被困在疯人院。等待救援期间，大姐也没闲着，隔着门跟病友们斗地主。他把赢来的药片藏腿底下当零嘴吃，可吃了几片以后很快 W 赶来救人，他在3伏天穿个军大衣，怀里再揣俩枕头。见到大李微微以后也是吓得不轻，这咋上礼拜才得的手，现在就要生了？不管咋说，崽儿是自己的崽儿。大李微微服药过量，根本起不来， W 只好提溜着脑袋把他拽起来，穿上大衣，自己再钻进去，裹好头发，围上围巾，戴着狗皮帽子，两口子就这么搂在一起，骑着电驴子大摇大摆的越了狱。回到家以后，俩人开心的共舞跳舞，这功劲儿，大李微微突然嗷嗷叫唤起来，这是要生了。 W 急忙把人撂下，却压着了自己的手，那能忍吗？急忙叫来哥们儿给自己包扎，这边正疗伤呢，大李微微搁那边自己就生上了，哼死不到5分钟，仙女奶水不够，就用酱料瓶子冲奶，再倒进胶皮手套，手指肚上豁个口给孩子喂奶。这时候好友来求助，车子没油了，大李微微好心把人带去汽油厂，结果一个不小心那家伙炸的只剩了块铁皮呀！警方将大李微微列为嫌疑人，来家里头抓人。他抱着孩子挂在楼上，不料他手一滑坠了楼，可孩子还挂在上头呢。俩人伸手去接，要说仙女的崽崽就是不一般，愣是啥事儿没有。3口趁警察不注意，带上钱就撂。一家3口正在逃命，丈夫体力不支晕倒在地，妻子顺手把娃放到车上，转身扶人的功夫两人骑上电驴子是玩了命的追，近视2500度的司机开车还挺猛，转弯时好悬没把孩子出溜下来。 W 抓住机会弯道超车，眼看胜利近在眼前，可说啥够不着，两口子轮番上阵，要说咋的还得是亲妈靠谱，直接一脚踩上车屁股，却不料这时前车突然加速，
结果夫妻俩直接弃车推着追，结果还是没成功。汽车拐进小路，来到海边，司机一个急刹车，紧追的爹妈连人带车也一起跳了海。在坠海的途中，俩人优雅的比划了2下，就降婶居然还真接住了孩子。这时大李薇薇让他赶紧许第3个愿望，因为没人许愿，他就不能施展魔法。可 W 吭哧瘪肚的啥也没说出来，最后一家子掉进了大海。万幸啥事儿没有，警察也不知道是咋想的，放着通缉犯不抓，直接薅走无辜市民 W。两口子惨吧在一块儿，啃的是难舍难分，任凭5个壮汉生拉硬拽，那都不带松手的。2个小时后，终于吧唧一口松了嘴儿。W 被关进了只有1个犯人的巴黎子，每天放风的时间只有半分钟。大李薇薇也被送回了疯人院。几个月后 ，W 刑满释放，大李薇薇立刻从疯人院跑出来找他，俩人推上孩子，马不停蹄的再次踏上了逃亡之路。因为已经爱上了大李薇薇，所以此生以后 W 都没有许下第3个愿望，只为将她永远的留在身边啊。为此，将婶特意吟诗一首：其貌不扬是仙女儿，长得不好别挑理儿，能生孩子靠自己儿，抓紧时间往家娶儿。哎呀嘞！